人体的自发运动是生理学中一个有趣的现象，它包括许多不受控制的动作，如打喷嚏、眨眼睛、咳嗽、打嗝等。这些自发运动的发生是由于身体对内外刺激的反应以及生理机制的作用。本文将详细探讨为什么我们的身体会有自发性的运动。首先，自发运动的发生是身体对外部刺激的一种自动反应，例如打喷嚏是一种迅速的呼气过程，通常是由于刺激鼻腔或喉咙的异物、过敏原或感染引起的。这种刺激会触发神经传递，通过神经传导信号向大脑传递，并引起呼吸肌肉的自发性收缩，从而产生打喷嚏的动作。眨眼睛也是一种自发性的运动，它是由于眼睛的角膜和结膜受到刺激，以保护眼睛免受损伤或前兆。当眼睛受到刺激时，感觉神经会将刺激信号传递到大脑的运动控制中心，触发眼睑肌肉的收缩，从而引发眨眼的反应。这种反射性的眨眼动作有助于保持眼睛的湿润和清洁。其次，自发运动的发生是由于身体内部的生理机制所致，例如咳嗽是一种自发性的反射动作，它是身体清除呼吸道异物或病原体的机制。当呼吸道受到刺激时，感觉神经会将刺激信号传递到大脑的咳嗽中枢，并引发呼吸肌肉和声带的收缩，从而产生咳嗽的动作。这种反射性的咳嗽动作有助于清除呼吸道中的异物和分泌物，维持呼吸系统的正常功能。打嗝也是一种自发性的运动，它通常是由于横膈膜肌肉突然收缩所致。横膈膜是分隔胸腔和腹腔的关键肌肉，它参与呼吸过程。当横膈膜肌肉突然收缩时，会引起呼吸运动的暂停，并导致气流被阻断，从而产生打嗝的声音和运动。打嗝的具体原因和机制还不完全清楚，但它可能与呼吸系统、胃肠道或神经系统的功能有关。除了外部刺激和生理机制，自发运动还可能受到其他因素的影响，如情感、压力和环境。例如，情感激动、焦虑或压力可能引发一些自发性的运动反应，如手颤抖、脚踏摇、指弹等。这些运动反应可能是身体对情感和压力的生理反应，有助于释放压力和缓解情感压力。总结而言，人体的自发运动是身体对内外刺激的自动反应以及生理机制的作用所导致的。这些自发运动包括打喷嚏、眨眼睛、咳嗽、打嗝等，它们在日常生活中常常发生，并具有保护和调节身体功能的重要作用。自发运动的发生是由于身体对外部刺激的自动反应和内部生理机制的调节。透过对这些自发运动的研究和了解，我们可以更好地理解人体的生理功能和身体的自我调节能力。